你看，这是个是我们今年做的一个无土栽培的一个番茄，现在开始拔秧了。我拿了2颗，看一下它的根系。很多人对这个无土栽培啊，有时候感觉比较陌生啊，或者是无土栽培和土壤栽培到底两个的差别啊，区别在什么地方？有时候你直接说，可能大家没有一个直观的印象啊。所以说我专门就把这2颗拿出来。拿出来以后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你看这2颗，它是根呢已经缠在一起了。你看这种根的话，上面长着很多的根毛，这些根毛呢就是吸收养分、水分的。你看这根毛多少？这就是无土栽培的魅力，根好，你根好以后，你这个产量啊、长势啊才能好啊。基本上就这样了。摘不开了啊！我们看，通过根系，我们又可以想到这个番茄啊。这个番茄是从10月18号开始定植的，然后呢是上个礼拜开始就是拔秧，拔秧以后，然后拿出来以后让大家看的。所以整个生育期呢是在6到7个月时间，6到7个月时间整个根系，你看，你是看不到什么黑根啦，或者是黄根啦，到现在还是白根儿，全是白根儿，所以它的根的生命力是很旺盛的。生命力旺盛以后呢，它首先后期它不早衰，然后呢，你如果不考虑这个温度的问题的情况下，那么你这个番茄你种上8个月、10个月，你接到10穗果、12穗果或者15穗果，然后一点问题都没有。你接的穗子越多的话，那么你产量不就越高了吗？你像这个，我们是接到9穗果的时候，因为温度起来了以后，然后我们让它停了，好的话，那么我们可以让它持续的再长。